今天发生了一场大地震，很多人一定都很想知道地震的时候我该怎么办。各位一定要记住，当大地震发生的时候，基本上趴下掩护倚住是最基本的做法，不要任意的移动，而在事前要把会掉落的物品固定起来。所以呢，事前的准备就是会掉的、会破的、会倒的，这个你都要注意。那你在地震应变的时候，尽量避开这些东西，能固定就尽量固定。刚好在上个礼拜，我到台中市对了一家企业讲解地震的应变及防护。这一家企业一大早就打电话到我公司，跟我们公司的伙伴讲，谢谢老师上个礼拜教会了我们地震该如何应变。所以我们公司呢，在这一次地震的过程里面，因为事前做了一些准备，所以伤害是降至最低的。这也是我今天想要跟各位分享的。一般来讲，地震会造成比较大的伤害，通常都需要摇很久。今天早上发生地震的时候，其实我人还在床上，就那时候一摇的时候，我的直觉，这样子的震度摇晃这么久的时间，它是应该会造成伤害。所以从早上开始，我就在关注有关地震的消息。记得在地震之前要事先做好一些固定的装备。那所以呢，我想利用最后一点点时间跟各位讲，地震英雄三招，在灾前会掉的、会倒的、会破的，记得要先观察好，尽量在地震的时候避开它。地震的时候记住做到趴下掩护稳住，如果在床上，基本上来讲留在床上会比你离开床铺要来的安全。地震后第一个先检查人的安全、自身安全、周边人的安全，最后才去看环境安全。希望大家面对地震的时候都能够做出正确的处置。